有哪个组织发起，啊，我们就是一些在华盛顿 DC 的一些民主人士，还有一些纽约过来的朋友。那么在中国共产党百年生日这一天哈，那么我们觉得我们有作为中国公民有义务来表达我们对这个祸国殃民的执政党的这种谴责和抗议，也表达我们对他完全不拥护，而且要打倒他的决心。啊，那么，接下来呢，由我和金岩接力哈，宣读一下我们的一个讨共檄文。啊，今天呢是不幸的一天，中华民族不幸，华夏文明不幸，一百年来深受中国共产党祸害的所有中国人不幸，当代14亿中国人民，包括港澳台海外华人也为不幸。这一切不幸的根源，就是已经建党百年的中国共产党。1917年10月7号，俄国爆发十月革命，建立了人类历史上第一个共产党专制独裁的极权主义暴政的恐怖政权。从此赤祸东侵，自20世纪20年代开始，苏俄帝国主义在当时的中华民国建立了他们的代理人机构，就是中国共产党。中共从成立起就奉马恩列斯为领袖和导师，早期活动的经费全都来自俄国的卢布，各个部门例如宣传、情报、特工、军事等干部全都由苏俄培养训练武装派遣。根据已经解密的史料，前苏联是中共自成立以来对中共在革命资金、军火装备、人才培训上是唯一的也是最大的支持者。换句话说，中国共产党就是苏联帝国主义豢养的侵略颠覆中国合法政府的走狗和卖国贼，中国共产党就是彻头彻尾的外国颠覆势力，是苏联的侵华工具和马前卒。在8年对日抗战期间，中国共产党以拥护民国政府蒋介石领导抗日为幌子，欺骗国民政府，免除围剿危机，不打日军专打国军，游而不击，暗通日寇，扩展地盘，贩卖鸦片，充当军费，收编民间抗日武装，扩大叛乱。